好，我们各位同学哈，午安。今天哈，我代表机械系呢，我们来简介一下机械系的现况。那这边我不是很仔细的跟各位讲了哈。如果有机会呢，代表我们机械系哈，希望你把我们主要内容介绍给你们的学弟，介绍给你们的学妹，或是其他的高中高职了哈。那这个地方哈，每个系都有它的特性，但是特别强调哈，机械系呢是有系所合一，它叫机械与电脑辅助工程系，即自动化及机电整合研究所啊，研究所。所以这个地方哈，要把它弄清楚，那简称机械系就好了。那这是我们的严格了哈，怎么机械系来的？我们只要成立就成立有机械系，然后一直到100年改名为系所合一哈。各位同学在强调里面，这个叫做教育目标。那教育目标在德才兼备、学用合一之下，我们把它分成2块，一块叫做研究，一块叫做教学。那研究呢，只要有4个领域啊，4个领域。那教学呢，也有4个领域，但是教学跟研究最大的差别在哪里？一个是基础的教学，研究是比大学部更进一步，包括应用理论的研究啊，所以这个一般在我们研究所里面比较适用。各位如果说在介绍每一个系的招生都会讲到这个，我们今年要招生的是2013年，所以介绍我们机械系，如果人家在问你的联合登记分呢有多少人了啊？有多少人？那这个你可以跟大家讲说，比如说联合登记分呢，机械群有25个，动力群有6个。那这个会再更改，因为前2天哈，昨天和平昌又有一个新的表格，所以这又会稍微更改一下哈。然后推甄啊，这甄选的时候有多少人？请各位如果有人再问，特别讲一下，我们大概有多少人哈？那机械系主要招收2大类，机械群跟动力群。动力群就是目前的车辆科啊，还有重力机械科，还有农业机械科生物产业机电科，都叫做动力群，其他的都叫做机械群哈。2个考试是不一样。问到我们学校呢，整个系上的特色有哪些哈？你可以跟同学讲，我们从最基本的专业能力，然后再进阶到每一个课程都有学程化的课程，把它分成有4大的学程，它整合成一个核心的特色，我们叫精密机械与检测这个特色。那同时呢，在我们机械系里面哈，有个跨领域的学程，叫做精密制造与检测学程。那最后呢，你毕业后要从事哪些工作啊？从事哪些工作？比如说机械工程师啦、机构啦这些的哈，这些你大概可以讲得出来的。好，那问到我们机械系呢，这边老师有多少位啊？多少位？那教授有多少位？你从这个表你就可以知道。目前呢有24位专任的老师啊。那如果说讲的整个数字里面哈，我们有博士学位的有占了75%，43%啊。那有证照有实务经验的79%，那助理教授以上呢有79%。那目前在学校里面是相当高的啊。那你会问，什么叫做助理教授以上？这可能在高中的学生听不大懂。但是你们应该解释一下，什么叫助理教授以上啊？问到我们系上呢有哪些设备啊？有哪些设备？我们系上目前有15间的特色教学实验室，7间的特色的实验室，有综合加工了哈，然后学生会办公室有视听教室了哈。那其他技能检定合格场地，你们自己看一下了哈。那最重要的是，我们学校哈，整个精密中心是由我们机械系来负责管理筹划的。好，这是我们的设备了哈，我们的设备我们为了教学，确保学生的教学品保，到外面去参观哈，你可以稍微讲一下。
接下来呢，在课程里面有2个很重要的很重要的，一个叫做趣味竞赛，每年会举办趣味竞赛这个趣味竞赛，一个叫做机器人踢足球，那这个机器人呢，由我们自己开发，然后学生自己做出来的，我们每年都会举办比赛。第二个叫做创意竞赛创意竞赛。那这个创意竞赛呢，就是把你构想呢，把它模型做出来。那每年也会举办，同时呢，因为举办的成效很好，所以呢，去参加外面的包括发明展、专题比赛，成效都相当好专题比赛完了以后，还有一个叫成果发表应该在这一张里没有有成果发表。所以每个学生都一定要参加成果发表会，这是我们教学上2个很大的特色。接下来呢，我们要求学生去考证照，这个证照每年都在成长这证照每年在增长，包括劳委会的甲级、乙级、丙级，那你们所熟悉的 TQC 的，包括专业级的、进阶级的。除了这个证照以外，我们跟机械系领域有关的包括自动化工程师的认证、机械人才认证，这跟外面产业界的结合起来。你只要有通过这个证照，产业界呢会优先来录用。所以各位同学，如果有人在问考这些证照干嘛，这是产业界会优先录用你那也举办各种全国的竞赛的全国竞赛，那目前我们举办的都相当好，每年都会办，也举办了高中科学营，所以你可以跟你们的学弟学妹讲，我们欢迎各位呢到我们学校，到我们系上参加各种科学营，进来一定很高兴收获蛮多的。那因为我们有办很多创意比赛所以到外面参加很多专题比赛，也得到很好的成果。像这个我们得到东元科技呢创意竞赛第1名，奖金有40万40万。那这个参加大专院校的专题制作呢，也是第1名那所以前3名呢相当多，每年呢都超过10几届了10几届。那甚至呢，我们也参加很多的发明展那像今年也参加了纽伦堡发明展这个也参加了纽伦堡发明展，所以这个成果呢相当好。那同时呢，我们机械系呢很重要的是后面这些，我们机械系有什么优势第一个是我们每年都有人力扎根计划那优秀的同学呢可以得到奖学金5万块第二个呢，我们每年都有劳委会的就业学程计划第二个我们很多杰出的校友会送给我们很多的仪器设备。那同时呢，在学术界里面也有很多杰出校友，这些在学术界里面都有很高的成就，包括有副校长、教授都有同时呢，我们的校友会捐赠一些钱当我们清函的奖学金。那每年同学呢，大概都有20-30位会得到这个奖学金最后呢，请各位一定跟你们的学弟学妹讲，机械系有哪些优势？请各位稍微看这里这里。最后，请各位宣导一下怎么样才成为我们一个机械人以上是我简单的我们机械系介绍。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我讲的不明了的欢迎各位提出来问，有没有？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这边举手问一下？有的机械系的学生蓝德宏、蓝宝，2位学长、学良，快点！这以后都是要跟主任出去了，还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没有那个没关系，如果有问题我们私底下再训练。其他同学有没有？其他伙伴？里面有没有什么不清楚的？如果我是汽车科的同学，那我现在问说，那我报考这边的话，对我以后的优势会有些什么样的影响，或者是我以后就业
我是本身高职是念汽车科的嘛，那我有兴趣，但是我不知道我以后的着重的目标会是着重在哪里，各位主任帮我们解释一下。谢谢。对，问得很好，问得很好。我们是机械系，不是车辆系，因为我们很多学校哈，包括台北城市科技大学，北科大，他们有车辆组跟车辆系，所以动力群里面的车辆组，他从来不是把机械系放在第一位，啊，要记得，他从来不会把机械系放在第一位，除了台科大以外啊，台科大以外，包括北科大，他们也不会。但是你要回答，第一个，你原来在车辆基础啊，你如果要学第二专长，就来学我们机械系，啊，要记得，你除了原有你的汽车修复以外，你要学到精密机械，就到我们机械系来。第二个，机械系的发展目前比车辆还好，你未来的发展比车辆还好。车辆，你记得你这样跟他讲，他就会来考我们机械系。因为我们机械系呢，它就是发展会比车辆还大很多。因为我们机械系呢，到车辆工厂到翼龙的都是机械的，我们到华创是实习，华创是车辆设计嘛，都是我们机械的。你可以举例跟他讲。